说的，和你不再联系不代表我不想你。我觉得其他的朋友就是说可能没在的，也是这句歌词能代表你们的心，是吗？谢谢，谢谢真粉对小真的不离不弃，还有谢谢朗朗，还有谢谢言儿，谢谢所有送礼物的宝贝们，感谢感谢 ，thank you thank you， 哎，真的是有点热。没事，什么？我看到谁在说什么？你们看到什么？看到铁锤在边上什么？看到铁锤在边上，那我们现在把他请上来好不好？啊，把铁锤请上来好吗？洗个手。什么？我看一下，不好。哎，你们刚刚说他在下面，然后现在说让他上来，你们又说不好，这几个意思吧？不行也要强行上来啊！谁说我皮肤真差？我皮肤可嫩了，这是光线问题。来，有请我的闺蜜。大家好，我来了。女神啊，继续恭维我们的女神啊！好吧。哎，闺蜜，你叫我来上来干嘛？叫你上来表演一段才艺嘛？表演才艺。作为我的闺蜜，肯定要多刷两把刷子，是不是？哎。其实我还真会一个才艺，你知不知道有一个叫 B-box 的，对吧？来一段呗，我才知道嘛。有一个叫鼻鼓啊，还有一个叫军鼓，还有一个擦，加起来就是。哎呀妈！吓我一跳，好厉害。哎，但是闺蜜有一个，还有一个啊，我的真正的才艺并不是这个。我知道啊，因为你是唱歌主播。其实就是说我有一首歌啊，在这个网络上曾经有4.9亿的播放率，是我把它改成了一个东北版。哎，我不知道现场的朋友们知不知道，现场有朋友知道铁锤的那个4.9亿点击量的吗？4.9亿的，看来他们都知道嘛。 Baby是 baby 吗？是 baby 这首歌曲是吧？对。哎，但是现场的朋友们啊，你们千万不要去刷那个来一个，千万不要刷，我也千万不要刷，千万不要刷啊！就别刷，别让我来一个。哎呀，这样你看，控制不住啊。好吧。控制不住啊，那你就来一个吧。那他来一个不行，来半个也行。哎、盛情难却啊，那就这样吧。一星老师，有没有 baby 这首伴奏？放一下音响大一点，好。哦哦哦哦哦哦哦，我知道你爱我，我知道你在意的，无论任何事你只要在乎我就会出现在那边，你感觉你和我的爱，你和我的心，无论你在这边在那边，无论什么时候你都跟我在这边一起玩，你在说什么，我们只是朋友，只是我的眼睛，所以有另外一个人吗？你感觉我的心，你感觉我的爱，现在就跟着我在这边，在那边，无论什么时候你都跟着我一起玩。Oh, let me know， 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哦，我喜欢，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哦，我喜欢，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哦，我喜欢，我以为你会永远是我的，跟我一起唱来。这个不能继续唱，这唱嗓子废了。这个，那个有没有跟我一样，就是已经那个笑得收不住的？哎，小周，笑得收不住的东西。小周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们俩可以成为闺蜜吗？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们俩是两种特别不相同的人。你是这种轻柔的女神，我是这种就是天天不吃药不能出门的这种人。那你今天吃药了吗？我今天吃了一半。然后就不逗乐了啊。其实明明就是唱歌，确实唱起正经唱起歌来也是男神级别的，对吧？男神跟女神才能成为闺蜜嘛，是不是？对。然后其实下面呢，小珍下面其实要唱来带来 EP 里面的一首《天生我材》，但在这之前的话，我想把就是舞台交给一下男神，好，给大家带来一首歌曲，让我们的女神
休息一下啊，这个喝点水，然后呢在这里呢那个小弟给大家带来一首歌曲啊。我看那个现场那个朋友里头一直在打什么情敌什么情敌啊，明显我都已经一直在强调是闺蜜，是闺蜜不是情敌，想太多了宝贝们。不干啥呀，叫我洗手去洗手间呢，我刚上来没唱的。我跟你讲，把这首歌曲送给现场喊情敌的吧，你还没完了，你是情敌，想太多了，送给你们啊，这首歌曲叫想太多，不是情敌，想太多了，闺蜜啊。会唱过一唱。你笑着说他是朋友，但你眼中太温柔，我的不安那么沉重，只有你不懂，他霸占了你的心中，属于我的角落，所以你说我们不是你和我，不是情敌，是我想太多，你总这样说，但你却没有真的心疼我，是我想太多，我也这样说，这是唯一能安慰我的理由，是我想太多，你总这样说，但你却没有真的心疼我，是我想太多，我也这样说，这是唯一能安慰我的理由。我想太多 I miss you baby， 我想太多，你们都说刚才破音了，我想说我并不是一个情敌，我只是闺蜜。什么防火防盗防闺蜜之下，哎呀，你 好了，接下来继续来有请我们的小郑。你好闺蜜。哎，闺蜜好了，喝完水了吗？喝完了。好，那接下来继续把这个时间啊交给我的好闺蜜啊。好，我下了、啊、谢谢谢谢谢谢明玲。怎么样啊，闺蜜不容易，哥哥太帅了啊，这是要留一下的节奏吗？洗手了吗？没洗。对吧，今天这么一点点时间，我平时都直播3个小时都不洗手，更不要说现在才那么几十分钟就要去洗手。怎么没换衣服？你们想看什么衣服啊？还要中场换衣服啊？切，防闺蜜效果都不好，其实还可以啦。我们的那个不管是导演啊，还是那个技术姑姑啊，其实都很辛苦的，紧张换衣服。想多了啊，今天就给你们准备了一套。换衣服的话，如果有下次啊，你们热情的话，下次再来，一套给你们换两套，跟脖子两个色，有吗？你们这是过来埋汰我的是不是啊？青年们啊，给你们看看清楚，什么叫两个颜色？手跟脸应该也不是吧？红颜旧有，今天可能准备了10几首歌曲，有一些歌曲在直播间经常唱的，但是也没有给大家带来，大家喜欢听的话也可以给你们唱。谢谢谢谢谢谢啊宝贝儿 ，Thank you， 谢谢所有送礼物的宝贝们，防火防狼防闺蜜，我也是醉了。然后刚刚说好回来就给大家唱一首《天生我材》，这首歌也是小珍 EP 里边的主打歌。去年 EP 买了吗？支持了吗？啊，没有支持不给听。肯定买了，我知道的。然后这一首《天生我材》送给所有的宝贝们。天，宇宙是一片灰暗，生若有心为何？
望的彼岸，任风吹干泪痕。 Thank you， 谢谢，谢谢五角，谢谢亚萌萌哒，谢谢宝宝们。